哲学不仅教会我批判性的思维，让我学会独立思考，不随波逐流，对习以为常的知识与信念加以重新的审视。哲学更给予我一个精神的栖息地，让我在失意落魄之时获得心灵的慰藉，从而拥有应对生活困境的勇气。哲学教会我在认清世界的真相后，依然能与世界和平共处。学习哲学，我才愈发觉得自己如此渺小，我才愈发体会到了和生命交融在一起的无我之境的美妙。是哲学真正给了我触动，给了我生活的动力，塑造了我的个人品格。是哲学让我真正受益匪浅。所以我特别希望把哲学带给我的感动与力量，把哲学对我的正向影响传递给普通大众，让更多人了解哲学，学习哲学，喜爱哲学。于是就有了《哲学一百问》这档精品课程以及图书的呈现。我想说，哲学并非一般人所认为的是一门冰冷的、枯燥乏味的、离生活很遥远的理论。其实哲学充满着诗意的美感，有着人性的温度，与生活息息相关。